你来了，客官。您慢走啊！哎，翠红楼的管家这么寒酸啊，还鸡毛驴儿啊！哎呀，有几位像您这样的爷，别的不说，就您这匹枣红马，在跑马场里也不多见。您拿它当脚力，可惜喽。哎，可惜可惜。哎呀，岂止是可惜呀、啊，我他娘的做了蜡了，你说我该拿你咋办啊？哎。我这干的，全城戒严，还加一户搜查，凡是跟八卦沾边的，统统抓起来！嘿，军爷，哎呦哎呦，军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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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真心实意的投靠你们的，你们可千万不能不管我呀！那支枪，千真万确在他们手上。你真心实意的投靠我们？为你效犬马之劳，那你就给我盯着周天一和武镇。哎，你放心，我把他们看着死死的。军爷，您看，是不是让我那翠红楼，重新开业啊？可以开业了。军爷，不是，就凭您这一句话，我们哪敢呢、啊？那封条上面有您的官房。我们可不敢撕啊！戴上我的手套，就等于是我的手。哎呦，去吧！谢谢军爷。走。哎，谢谢，谢谢军爷，谢谢军爷。看，这是什么？九宫格。洛书的九宫格，朱熹说过。洛书的图是模仿乌龟的样子画的。洛书盖取龟盟，故其数带九履一，左三右七，二四为肩，六八为足，五居中央。怎么样，看出门道没有？别卖关子了，快点告诉我。乌龟头大为小，九在上是头，一在下是尾巴，三在左，七在右，是两侧，二和四是两只胳膊，六和八是两条腿，五是心脏。你算一算，竖的加起来是多少？横的加起来又是多少？哎，有意思。竖着加起来，横着加起来都是十五，谁发明的这个东西啊？咱们老祖宗。远古之圣伏羲，四爷的密码就在这个里面。但是银行密码是八位数，这有九位数，多了一个。哎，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？中间这个圆圈，是不是圈掉的意思？对呀、啊，中间的五去掉，就是八个数字。谢谢。怎么谢？破解你的密码吧。哎，这八个数怎么排列呀？排列的方式有很多，答案只有一个。又是日本人的巡逻队，一个神秘的杀手，把全城的日本人吓得草木皆兵，风声鹤唳。这个人是谁呢？
老爷，放了大娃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！哎呦，打死我了！大爷，我们这儿不外卖呀，大爷，咱们进屋去，我再给你赔一个，行不行啊？再敢就宰了你！给我走吧！哎呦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天哪，没法活了！求求你了，大爷，放我吧！放开他！杀人了！夜行侠显身位，日本浪人小命不保，夜行侠显身位喽！夜行侠显身位，日本浪人小命不保。杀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喽。你说这个夜行侠是谁呀？反正不是你。四爷，小妹，烫死我了！烫死我了！你想谋杀亲夫啊？烫死我！你老去当野汉子啊你！这要往上一点，以后就没人喊我爹了。你要是再敢坐在这儿，恭王府就会多一个太监。柳公公，吉祥！去。柳公公，没有把你烫坏吧？走走走走，瞧你这意思，你好像知道谁是夜行侠喽？还是四爷。这回我可打听清楚了，四爷是回来报仇的。报仇？你们知道吗？前几天死的那俩日本兵，就是杀四爷的刽子手。昨天那个浪人，是松野家护院的。你们想，青岛那么多日本人。为什么光挑他们？道理就在这儿。我跟你说，妓院的老鸨说，只见那黑影，就那么一闪，那浪人就不见了。你说这不是鬼魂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是什么？你们都在这儿啊？哟，姐来了，大家都在看你的报纸，写的真好，是夜行侠干得好。媳妇儿，娘子，你看这兵荒马乱的，我看不如你和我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回老家成亲去吧啊！成亲？你还有本钱成亲吗你？虎子，咱们来盘蛋黄炒蛤蜊吧，怎么样？刘举人的话不无道理啊！你的报道让日本人很不爽啊。如果所有中国人都像夜行侠那样，日本人就更不爽了。夜行侠这么杀下去是痛快，可是日本人肯定会变本加厉的报复，到时候遭殃的就不是一两个人了。看来这是在替哈四爷报仇啊！我们抓了好几百个有八卦的人，李尊监狱啊，都填满了。笨蛋，你怎么就不能动动脑子？这么精致的铁八卦，只有最好的铁匠才能做得出来的。去，把所有的知名铁匠都给我抓起来。一定要问出个子丑寅卯。过来，你们干什么？走，你们走。
站起。哦，好。铁道全城的每个角落，我要看看这个行侠仗义的夜行侠有多仗义。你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送给你的。哼！这可是我花了1块钱买来的，是洋花，叫什么玫瑰？这名字多好听啊，能辟邪，有了它就没鬼。你再瞎咧咧，我就把你赶出去。你赶不走我，你把我赶出去，我再进来；你再赶出去，我再进来。早晚你就不赶我了。你打你打，打是亲，骂是爱，你也打，我也高兴。这茶馆开业那天，哈斯也不是说了吗？你是闻君卖酒，别有一番风流。我这是茶馆，不是酒馆。都一样。你有卓文君之美，我有司马相如之才，我们两个郎才女貌，比翼双飞。不，这位先生，你要喝点什么？是花茶还是朱兰？我没有钱，只想讨碗水喝。没钱你趁早走啊！想占便宜，你也不看看地方。你个老不正经的，看个没完了，你得寸进尺了你。爹。爹。小妹。小妹。爹。爹，您坐坐。爹，您啥时候来青岛的？日本人杀哈四爷那天。那您怎么找到这儿来的？小妹茶馆这么有名气，我能不知道吗？爹，这几年您都去哪儿了？到处流浪，从老君山到沂蒙山，然后到了济南。爹，您知道吗？天一哥也在青岛。马上叫他过来。爹，大清举人柳凤举，这厢有礼了。我左某人
何德何能有这么个举人儿子呀？爹，别理他，他脑子被熊瞎子给拍了，快去叫天一哥呀！哎呦，干嘛呢？天一来了，天一来了！爹，你看，爹。爹，儿子好想你啊，天一啊！啊，来来，坐。爹，你现在住在哪儿啊？海关后一个铁匠铺。铁匠铺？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听好了，后天上午9点，叶行侠再不来自首，他的两名同党将被执行枪决。地点啊，就在跑马场。大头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天宝，你是什么意思？这个老头是谁？你客气点儿，这是你爷爷。我看他是你爷爷。错，他是我爹。你才是啊？你爹？你怎么会有爹？中国人里只有一个人没有爹，那就是孙悟空。你把我当成孙悟空了？你，能让你左天一认爹的，一定是个人。来人，给我搜一搜，看看他身上有没有铁八卦。你敢动他一根指头，我就把你的胖脑袋拧下来。他真的是我爹。小梅，别等着。我不让他们动你。我数三声，你要是不让开，我就先打死你。咦，天宝，你真想制造一场血案吗？啊！你不要轻易得胜啊你！三。叶行侠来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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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今天先饶了你，走，快走！啊，爹，我们借礼物再说。走，来。来，爹，坐。爹，你就是叶行侠。也算不上什么叶行侠，只不过杀了几个鬼子。爹，您真厉害。哎，现在咱们一家人就差天亮了，也不知道他是死是活。爹，你就搬到茶馆住吧，铁匠铺那边很危险的。日本人到处抓打铁的，暂时避避风头，过了这阵子再说。我怕他们。爹，儿子有句话不知该不该说。哎呀，怎么你也变得婆婆妈妈了？因为哈四爷报仇的心情我能理解，但不能再这样杀下去了。为什么？凭您一个人一把刀打不过日本人的军舰大炮，您将生死置之度外，但日本人会抓其他的中国人，会杀其他的中国人，很多无辜的中国人已经被抓了，所以我才要杀。我要杀的日本人胆战心惊，杀的日本人不敢肆意妄为。不，日本人已经开杀戒了，他会让青岛血流成河。爹，时代不同了，不能再用义和团的方式。杀日本人不能拼蛮力，得拼智慧。
我这次来青岛，一下车就听说日本人杀了一个叫哈斯耶的大英雄，我就纳闷啊，日本人杀了一个大英雄，为什么没人给他报仇啊？是不是青岛人被日本人吓破了胆了，所以我就动手了，我要用我的刀和日本人的血给青岛人壮壮胆，就算我死了也要让日本人知道义和团不行了，但是义和团的精神还没有死，中国人的血性还在。你们不用劝我，我不仅要杀日本人，还要杀狗汉奸。听说哈四爷是被一个汉奸出卖的。武子，你枪是你打的？怎么样，这招好使吧？对付田宝那个狗熊脑子就得用这招。哎，爹，这就是武子。多谢武壮士搭救之恩。不不不，武子应该感谢您老人家才对。哦，为什么？那天是您先救了我们呢。那天我们的枪差点被搜出来，幸好您杀了两个日本兵替我们解围了。哥，我可不敢高攀。我想跟你聊聊爹的事儿。我爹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如果爹知道你和日本人的关系，我跟日本人没关系。我只是想赛马。日本人不只想让你赛马，还要利用你，帮他们涂脂抹粉。除了赛马，我什么都不管，你不要拿我爹来吓唬我，爹一定不会饶你的。哼，笑话，我爹是死是活还不知道呢。哥，离开日本人吧，否则来不及了。滚，轮不到你来教训我。什么？猜猜看是什么？我不猜，管它是什么。哎呀，你看好了，你看这个，开茶馆不能光卖中国茶，青岛外国人这么多，有了这个，那些外国茶客就都来了。你小妹茶馆又增加一份生意。哎呀，就这个，我跑遍了大半个青岛呢。我一边跑一边想，我怎么着无论如何都得为小妹茶馆做点什么，是不是？这个，这不在前海沿一家当铺买到的，掌柜的敲了我整整50个大洋呢。我一个铜子都没有，拿走。我不要钱，是送给你的。哟，刘举人，你怎么这么好心眼啊？可好心得不到好报啊。我看你收下吧，这东西算我送你的，50个大洋改天给你。你送的？啊，我就要。来来来，我教你怎么使。别着急嘛。别着急，去把那个告示撕下来，成天贴那儿怪瘆人的，撕啊！我不撕。哎，你怕什么呀？莫非那樱花马是你偷的？你敢以前偷的武子，你诬陷好人！你，哎呀，我就琢磨了，
偷马的人怎么这么没心眼啊？偷谁的马不好，他非得偷松野的。刘巨人，我看你那枣红马不错，染染毛跟樱花马差不多。哎，要不这样，咱俩去糊弄糊弄松野，赏金嘛，一人一半，平分。怎么了？跟掉了魂似的。他做贼心虚呗。大白马是他偷的。他以后再来黏糊你，我非把他吓破胆不可。爹，爹，你半夜找魂呢？要找也得去卢公馆啊！少废话，有没有见我爹？没有，我倒是替你爹教训了他儿子。你这是要了左天亮的命啊！啊，没有这鞭，我爹认不出他。你这个笨蛋，笨蛋，笨蛋，笨蛋！哎，左天亮在哪儿？就在后街。哎，大哥。鞭子还给我，我还能饶你一命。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要杀我？不能坐着死啊。想做爷们下辈子吧。你以为日本人能救得了你？受死吧。不能杀他。原来是你抢了我的鞭子啊。为什么不能杀他？他是左天亮。爹，这鞭子是他的，是五子抢的。五子，快出来！他
是谁？他是咱爹。是天亮，天亮！快走！快快！爹，日本兵快来了，快走吧！爹，胡子，去引开日本兵，越远越好，快去！祖宗啊！爹，爹，走吧！爹！先喝口水吧。还我江山，还我权，不杀洋人誓不完。这是我几十年来一直谨记于心的信念。我左某人虽不能识文断字，但是我知道，我们不能任由洋人冲我们吹胡子瞪眼。只要洋人在我们中国横行一天，我就要杀到底。我和义和团的兄弟们杀过德国人、法国人、英国人，还有日本人。当时多少兄弟在我眼前倒下，可是他们到死都没有松开手里的刀，因为他们到死的时候都还记着那两句话。可我没想到，左家世代豪杰，竟然出了一个帮日本人办事的汉奸。祖宗啊，左小林，愧对你们呀！你放心，哥一定会离开日本人的。爹，只要你肯认我这个儿子，您叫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爹，答应他吧，他知道错了。你真的愿意离开日本人？愿意。好，那你明天跟我一起劫法场，把那两个铁匠揪出来。怎么了？舍不得日本人？不不，爹，我去劫法场。您带着小妹离开青岛，如果救不出他们，您就当您没有养过我这个儿子。你真的这么想？真的。好，这样才配你的名字。好，我们商量一下，明天怎么办。进来吧，没让狗咬着你吧？嗨，
日本人跪着吃饭都成罗圈腿了，他能追上我五爷吗？哎，你爹把左天亮是剁了还是剐了？认了。什么？认了？这不老糊涂吗？他答应了要离开日本人。就他？他舍得？他还说要去劫法场呢。嘿呦，大哥，你要说狗不吃屎我信，你要说左天亮离开了日本人打死我我都不信。好了，不说他了，你来的正好，过来，有事交给你。这里啊有四个对付日本军火船的锦囊妙计。嗯，什么意思啊？我爹那个脾气你知道，他不会让那两个铁匠去替他受死，他执意要去劫法场。这不明摆着往陷阱里跳吗？所以明天我要去救那两个铁匠。不行，大哥，为那两个铁匠搭上你不值当啊。如果我不去，我爹就得去，他对我恩重如山，就是死我也得去啊。你们爷俩是一个比一个犯浑。人活一世要知道知恩图报，我的命你救过，我爹救过，哈四爷救过，恭亲王救过，卢碧辉也救过，为你们谁去死我都心甘情愿，义不容辞呀。我明白了，大哥，明天我和你一起去，要死死在一块儿。不行，只有我一个人去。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去。放心吧，松野现在还舍不得杀我。松野连哈四爷都能杀，他怎么就不能杀你呢？不就是那笔臭钱吗？他杀哈四爷的时候已经不在乎那些钱了。不管怎么说，我明天一定要替我爹去救那两个铁匠。大哥，你不去救，兴许那两个铁匠没事呢。松野是要利用他们勾引出夜行侠来，你这一去正好把你们连锅端了。如果不去救，我爹就得背上见死不救的名声。我爹英雄一世，不能把名声坏在我的手上。那要不就我去，你爹也是我爹，为他老人家死我心甘情愿。如果我不去救那两个无辜的铁匠，我是不义；如果我不替我爹去死，我是不孝。你想置我于不孝不义吗？我不管，我不管，我现在就去烧了宪兵队，现在就去杀了松野。站住！怎么了？我就是夜行侠，我身上也有铁八卦。你怎么会变得那么蠢呢？你以为你陪我去死很仗义吗？对，蠢蛋！你我两个一起去，被狗日的松野一网打尽怎么办？你我死了是小事，哈四爷的仇谁去报？日本人欠的血债谁去讨还？松野要是抓住我，我就跟他说那笔钱在你的手里，只要他抓不着你，他就不敢杀我，你明不明白呀？少爷，咱俩这就算永别了。呸！我还没死呢，哭个球啊你！啊，还有事交代你啊！啊，你这，你后事还真他娘的多。把这封信，明天早上9点以后交给卢碧辉，越迟越好，明白吗？明白。不就是遗书吗？写他娘的这么厚，也不嫌你，就没点吉利话呀你？好吧，好吧，行。爹，你怎么来了？天一哥叫我来的。叫你来干什么？他说法场改到5号炮台了。啊？他怎么知道的？天一哥说，日本人听说有人要劫法场，临时改了地方。去5号炮台。哎，爹，天一哥叫你别去，他怕日本人有埋伏。就是刀山火海，我也得去。
爹！爹！你怎么来了？我大哥给你的。他人呢？哎，这是什么人玩什么鸟，没一个正常的。碧辉，见字如面。我是舍红颜知己去救无辜之人，即便是死亦死得其所。大丈夫活着就该坦荡清白，否则生不如死。我代父去救人行义，震慑恶魔，生命虽短，灵魂永存。我会含笑九泉，一颗真心永远伴你同在。生当做人杰，死亦为鬼雄。你我同心，当会谅解我的不辞而别。请你好好保重，一定待我笑看倭寇灭亡那一天。